这一尊塑像介绍的是端木氏，字子贡，魏国人，少孔子31岁，在孔门弟子中，他和宰我齐名，同列言语科。塑像中的他，魁冠有花饰，着盛装，腰间佩玉，并以右手轻持玉带，显示他富有与洁身如白玉的君子人格。就富有方面，子贡懂得人离乡则贱，物离乡则贵，人弃我取，买贱卖贵，意思是将货物运输到需要的地方赚取利润。虽然他富可敌国，但老师周游列国所需几乎由他供给，他是真正懂得财富必须为人文服务，金钱可转化价值的人。往昔一般商家常有一副对联写着，行商不让陶朱富，货值何妨子贡闲。上联意是平常，下联则颇有意味，代表着富有的人也可以像子贡那样的贤德。横批是端木遗风，子贡遗留什么风气呢？是在富贵中不改学道的情操，这也是他手持玉带以玉表征君子的情操。不但不为钱财所迷，变成奢侈浮华，反而以钱财资助圣贤道统的发扬。他的口才不是用在批评他人说长论短，而是以善巧的言语及比喻来称赞老师，驳斥他人对老师的误解与毁谤。他用日月，用庙堂来比喻老师的德高学富，是他人无从越狱归看的。他深知使老师扬名于天下对苍生的利益，这也是司马迁对他的赞叹。他出使各国，虽然受到各国君王高规格的接待，尤其在陈桓出兵讨伐鲁国时，他出使救了鲁国，使他深受令名。但塑像中的他却不是一派得意，反而蹙眉，眼神庄重，这代表着老师过世以后他守丧6年，那种对老师的如沐之思是千古一人。相信在这如沐的岁月，他对人生有诸多的体悟。塑像中的他卧蚕眉与凤眼，虽代表着极具观察的眼力，是一位庙堂的干才，如胡琏般贵重的礼器。他精明能干及犀利的口才，却不在外相中显现，反而表情庄重地若有所思。这尊塑像告诉我们，人的聪明才智在内化之后，反而显现出庄重的外表、诚恳的语言、合情合理的内涵，这才是上等的口才。所赚取的财物要有正确的用途，要懂得进退，要懂得称赞圣贤，彰显正法。